新党的台北市议员侯汉廷为着病毒恢复健康了后1个月话，又过来确诊为着病毒。伊的2个助理嘛是同款的状况，也毋过中央进前有讲，一般的确诊者伫咧3个月内未重复来感染，讲这应该是伫咧念伊阴、念伊阳的这个阶段。这是互这个议员真火大哦，甲中央呛讲，无非是要暗砍重复确诊的事实。 甲嘴往起来扫几啊声，新党的台北市议员侯汉廷因为确诊第2摆，敢来当透过实信来质询。指挥中心先前掩盖重复确诊事实，造就了或造成了很多的问题嘛。其实倒是讲，我本来也是以为说3个月内不会再感染的，没有想到，这个是有一点超乎意料。 变做台湾唯一一位确诊第2摆的政治人物，即卖逼出助理第2摆确诊，不过敢若是中央要隐瞒定互确诊的事实，造成系统无法度判断为着第2摆确诊了，无法度隔离，无法度请假，甚至可能拍走喂互别人。那我的助理到现在每天症状还非常严重，好险我助理算年轻。 但问题来就，如果是慢性病患者或者超过65岁以上，如果第2次确诊，他可能就真的拿不到药，没有被判定确诊，他就拿不到这个抗病毒药物。侯汉廷讲，摕药啊变做问题，伫上关键的时阵，无法度摕到药啊，谁来负责？个案到现在经验确实不多，那他的治疗以及他的 protocol 应该是完全都一样的。本来确诊的个案，他就是会阴阴阳阳，他可以再到医院里面再做就诊、再诊疗，已经大概3个月之内都不会再更新为重复确诊的个案啦。本土疫情继续升悬，定互确诊的人未来恐惊嘛会继续增加，敢若毋望中央会当重视这个问题，莫互因这么无助。我是喜顾亚外，你订阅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了吗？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。